一组罗汉画像有着怎样的隐秘身世？本期为您讲述乾隆皇帝与罗汉画的故事。您好，观众朋友，欢迎收看《国宝档案》。清朝的乾隆皇帝非常喜欢绘画，尤其对罗汉画情有独钟。今天我就通过一组清代画家丁观鹏的世家及十六罗汉，给您讲讲乾隆皇帝和罗汉画的故事。丁观鹏绘的这组世家及十六罗汉现藏于北京故宫博物院，均为绢本设色，共十七幅，每幅画面会有一尊佛像，佛像上方都以红字标注佛像的梵文名称，左上角则以墨书标注佛像的汉文名称和赞文。第一幅释迦牟尼文佛面相庄严，内穿浅绿色长裙，外罩赭色僧衣，身披红色袈裟，双手结缠定印托钵，赤足坐于双层莲台之上。佛像左上角墨书：“本师释迦牟尼文佛，转悟觉生，能人调御。”值得一提的是，这些墨书均为乾隆皇帝御题，抄录者为乾隆皇帝的宠臣汪尤敦。汪尤敦才学出众，擅长书法，佛像上的墨书端庄秀丽，遒劲深厚，体现出汪尤敦的书法魅力。这组释迦及十六罗汉，除了释迦牟尼文佛之外，其余十六幅均为罗汉。这些罗汉造型生动，有的面含微笑，手执拂尘，有的头包蓝巾，表情沉静，有的张口含笑，似与他人说法。这位罗汉双手摇铃，侧耳倾听，这位罗汉昂首凝神，出神忘我，这位罗汉双眉紧锁，表情严峻，这位罗汉长眉覆眼，若有所得，这位罗汉面相清俊，略带沉思，这位罗汉手捧右手，轻柔抚摸。画面上的罗汉栩栩如生，一颦一笑都那么自然生动，既有神的光芒，可以让人心生敬意，又有人的亲切，给观者似曾相识的感觉。在神性与人性之间，画家创造出一种极具感染力的宗教艺术之美。罗汉实际上是释迦牟尼奉释迦牟尼的旨意，说我圆寂之后，我涅槃之后，你在世间帮助把佛法继续传下去，所以他必须要具备两个特点：第一，要超凡，你必须要有神通；第二呢，你必须注视，让人大家能接近你，同时不被人发现。这样的话才是罗汉的本色。所以呢，在罗汉绘画过程中是非常有意思的一个现象，既要超凡，又要入俗。这个呢是对于画家来说，所以在这个掌握上实际上不是很好掌握的，只有优秀的画家在这一点把握上才能把握得非常好。丁文鹏的这一套罗汉画呢，他恰恰就体现在这，他画的是一种超凡脱俗的一个罗汉，但是呢他给你更多的一种亲近感。除了第一幅释迦牟尼文佛以外，十六罗汉像上都有题款臣丁观鹏恭会，以及相应的英文朱印。题款中的这个臣字表明丁观鹏的身份是宫廷画师，他画的这组罗汉画呢是专门为乾隆皇帝绘制的。所以啊，在这组罗汉画上，除了可以看到画家本人的印章，
更多的是乾隆皇帝的御题和印章。有趣的是啊，在这些印章背后还隐藏着一段关于这组罗汉画的曲折经历。这组释迦及十六罗汉除了在每幅画面左上角可以看到乾隆皇帝御题的佛像名称和赞文之外，还可以在每幅画面上找到乾隆的五枚印章。它们分别是右上角的乾隆御览之宝、三希堂金鉴玺、遗子孙，以及左上角赞文下方的乾隆鉴赏和密殿珠林。这五枚印章标志着这组罗汉画得到了乾隆皇帝的认可和鉴赏。不仅如此，在第十六幅罗汉画像的左侧还有一段长长的跋文，也是乾隆御制的。由跋文可知，乾隆对罗汉的数量进行过研究，认为罗汉应该是十六位而不是十八位，这也正是他为什么让丁观鹏画十六罗汉而不是十八罗汉的原因。乾隆皇帝对罗汉的研究源于他对罗汉画的喜爱。佛教认为罗汉是留在人间的佛，无烦无恼，不再轮回，是凡人修行的最高果位。乾隆一生信奉佛教，到晚年时他认为自己的修行已经达到了罗汉的程度，不再为凡事的一切所迷惑了。基于这种自我认同，乾隆对罗汉画情有独钟，尤其钟爱贯修笔下的十六罗汉画。贯修是中国五代时期著名的画僧，以画罗汉著称。他笔下的罗汉相貌奇古，超世脱俗，在中国绘画史上享有极高的声誉。乾隆皇帝第一次见到贯修的罗汉画是在公元1757年春天，他第二次南巡到杭州西湖到圣恩寺礼拜时，在寺中他见到贯修的十六罗汉图后大为赞叹。此后他下令宫廷画师们去模画贯修的罗汉画，丁观鹏就是在这种奉旨魔画中以酷似贯修深得乾隆的赏识。密殿珠林是乾隆皇帝下令编著的，主要注入了清宫收藏的与佛道题材有关的书画藏品，书中就专门收录有丁观鹏临摹的杭州圣恩寺所藏贯修的十六罗汉像。在密殿珠林中仔细检索，我们没有找到释迦及十六罗汉的身影。专家说，这组罗汉画没有入选的原因并不是因为水平问题，而是与乾隆皇帝的喜好有关。丁观鹏的绘画有很多，关于罗汉画有很多，但是他最具有代表性的是关于他模仿仿画贯修的那个十六罗汉画，所以呢他这一大的贡献呢把别的作品给掩盖了。第二个呢就是丁观鹏的罗汉画呢实际上呢都非常优秀，但是乾隆皇帝呢受到了上古和后古这个情绪的影响呢，对当代画家有所贬义，所以呢有意呢把一些其他的作品给筛选下来。对乾隆印章进行对比研究后，专家发现释迦及十六罗汉虽没有入选密殿珠林，却因为画技高超进入了筛选程序。每幅画面上的五枚乾隆印章就是他们已经被初选过的标志，真正要收录到密殿珠林中，至少还需要加盖两枚密殿新编和收藏地印章。可以想见，丁观鹏的这组释迦及十六罗汉是在最后关头被筛选了下来。
上古的乾隆皇帝显然忽视了丁观鹏的这组罗汉画。事实上啊，丁观鹏虽然以魔化贯修的罗汉画闻名于世，但他的艺术成就啊，并不仅仅是这些。从这组没有入选的罗汉画中，可以看到丁观鹏自己独有的绘画风格。丁观鹏，北京人，公元1726年入宫，正式成为一名宫廷画师。初入宫时，他与其他画师一样，每月只有8两银子的薪水，是画师的最低收入。但丁观鹏很快以过人的才华崭露头角，成为乾隆皇帝喜爱的画师之一。他多次奉旨为乾隆皇帝绘制了若干组罗汉画，这组世家级十六罗汉就是其中之一。乾隆皇帝之所以喜欢丁观鹏，是因为他魔化贯修的罗汉画最成功，由此丁观鹏入选密殿珠林的2件画作也多是魔化贯修的风格，一组为魔贯修十六应真像，另一组为乾隆御笔题赞的十六罗汉像。对于乾隆皇帝而言，更吸引他的是贯修笔下高古奇貌的十六罗汉画。在他的御制文集中，3篇赞颂罗汉的文章全部与贯修有关。贯修绘制的罗汉相貌奇古，他自称灵感来自于梦中，罗汉的形象倾向于奇幻的想象与夸张，是一个中国僧人对梵僧的臆想与创造。而丁观鹏的这组世家级十六罗汉生动亲切，相貌与中国人接近，在神与人之间更倾向于人的亲和，展示出个体生命的喜怒哀乐，让观者更多地看到世间万象的生动与奇妙，明显区别于贯修笔下的罗汉，已经形成了丁观鹏绘画罗汉的独特风格。也许乾隆皇帝认为丁观鹏是否有自己的绘画风格并不重要，重要的是他画的像不像贯修的风格。然而数百年过去了，这组世家级十六罗汉因为不是贯修的风格而散发出独特的艺术魅力。罗汉画作为绘画艺术的一个独特种类，具有宗教与艺术的双重魅力。无论是五代时期贯修的罗汉画，还是清代丁观鹏的罗汉画，都凝聚着创作者对现世的思考。好，感谢您和我一起穿越历史，感受国宝，分享文明。让我们下期同一时间再见。